各位观众朋友晚安，感谢您在新闻过后准时收看今夜有话要说，我是海翔。今天是星期一，在节目当中呢，先预祝所有的观众朋友们呢，未来一星期都可以顺利如意。在今晚节目当中，我们要从统计学来看全世界。提到统计学三个字，很多观众朋友可能就已经退后三步，认为说这是一个非常无聊又枯燥的一个学科，其实都不晓得说我们每天每一分每一秒都身处在这个统计学的世界里面。所以在今晚节目当中呢，我们就带您来看看统计学是如何运用在我们人生哲理上面，统计学呢又是如何的来影响到我们的政府政策啊，影响到我们所谓的经济、医疗、科技，甚至是教育体系。不论您是喜欢统计学还是不喜欢统计学，在稍后的时间呢，我们都欢迎您可以加入我们讨论的行列。在今晚的特别来宾有两位，为您请到都是统计学的专家，一位是孟晓黎孟教授。孟教授你好。你好，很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另外，我想你大概你们这节目上面大概没有过统计学家吗？那很少，几乎。另外是你的同学，是范杰清范教授。你好，对对对，很高兴的。两位教授在节目当中也先跟大家用非常白话要吸引大家，因为我们今天保证节目精彩，对不对？所以什么是统计学的？范教授，你先说。这个说上去很容易，其实很难的一个话题，就用几句话来概括一个学科，总是会有偏面。简单来说，统计学是对数据进行整理、表达、分析跟推断的一个学科，从个体里面呢，就说个体的那变异里面去寻找整体的一个规律，所以看上去好像很杂乱无章。它涉及到生活中的方方面面，从你们这收视率有多少，你们都是从统计学的达到的，我们关心的失业率有多少，都是这样，一直到高科技、生物技术，几乎。每一个学科都收集数据，所以的统计学涉及到所有的行行业业。那我刚才在节目当中有预告说，这个统计学可以运用在我们人生哲理上面，对，其实也是您的统计学的一个理论之一，对，跟大家分享一下。好的，那我想这个对于很多人来讲，统计因为觉得很枯燥，因为大家都觉得这是个数字，就算成平均数啊，算成方差之类的。但实际上就是说，对我们做统计人来讲，最主要的统计是一种思考的方式啊。比如说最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很多人都喜欢这个买这个彩票，是吧？买彩票，如果你中奖，大家会说你这是个非常这个幸运的，非常 lucky。但是呢，你如果有人出去被雷打了一下的话，大家都说、哦、这个人非常不幸运，对不对？对。其实对我们统计学家来讲，这两个都是小概率事件，对不对？所以我就说我个人觉得，就是说统计比较好的人呢，这个寿命比较长啊，因为我们这个想的比较广，就是说同样这个小概率事件的话，我不会就是为了这个买不到中不了奖去就是lost sleep 就是笨睡，我也不会担心就是说会被雷打的，因为这两个都是很小概率的事情，对不对？那么我们平时通常的话，在每天这个生活当中的话，我们其实一直都在想着各种各样的可能性了、啊、我们要做决策，做可能，其实这些东西的话，其实都是一些统计的想法，只是我们大家平时不用这种的词汇，所以统计完全是一种思维的方式，而不是就是说光是就是就统计思考的一种思维方式、就是那你有没有做过这个统计，就是说一个人生当中被拒绝的比例跟被接受比例哪一个比较大？那肯定是被拒绝的比例大，就是我可以就是说每个人的话，在生活当中的话是一定是会被拒绝的，因为你通常的话，我们比如说你是进学校好，或者是找工作好，你都想找到你最好的，对不对？那你总是一级级往上，是一定到一定的时候的话，是一定会被拒绝，因为肯定有人比你更好，对不对？所以就是说，对我们这些人来讲的话，如果我被拒绝的话，我就是心里比较坦然，因为这东西是肯定要发生。从我们概率角度来讲，就是发生可能性是一了，就是100%是要发生，所以就是不一定就是要耿耿于怀，就是说想透的话，这样信息也可以调。对，因为这个东西对大家都是发生的，不是就是说我们都在想不通，是觉得这事情就对我一个人发生的，对不对？其实这个从统计概率上讲的话，其实这个事情对只是个人的就是发生的什么时候的关而已，就是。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被拒绝也不是一个什么坏处。我的同事经常问我说：“你到机场有没有晚点？”我说：“我经常没晚点。”他说：“那你太保守了。”你就说了，你没做到最好的那个投资方法，太保守了。是是是，待会儿呢，我们就跟两位博士好好聊聊有关这个统计学来看经济方面的一些状况。稍微休息一下。